我刚刚在 Bloodsport 里面遇到一个外挂，你看他就在那里，他就一直抢怪啊，就一直去抢怪哦、啊。你看他在打那个嘛，他等一下如果我打那个打一打，他其他打完了鞋鞋没事就会来找我，是不是？刚刚就一直这样子啊。坚持我一定有坚持的，啊，这个一定的。他等一下可能会来抢我的。因为他现在在那里的，他那个打完下一个就来找我了。然后我刚刚把他打掉一次了，然后呢，然后他感觉等级不低，对啊。可是问题就是他一直抢怪啊，然后开外挂他会飞，然后你看。移动就很不正常，就是感觉整局又不低啊。然后他现在关了 PVP， 看，但他关了 PVP 都打不了他，奇怪的，他好好打就不行，人家开外挂。先开个 BF 环境，让我能在这种环境下生存。两只都被他抢走了，你看那个智障，你要好好打是不行，奇怪，这个外挂是有什么好处的？就也不听，就没听明白啊！哎，忘了按住。然后我现在用的是一颗，好像是打大宝箱的时候弄到的。就是我，你看他抢我怪啊！你看他脑子有病啊，奇怪，他很明显就是用那种脚，就不太一样。我觉得他应该是开了外挂，可能不止飞行的。他才二十几万赏金而已，希望官方可以把他给封了，乱七八糟。我这个任务都已经解很久了，还没解完，就因为他在那边开外挂一直抢怪，打不完耶。对啊，你看，因为他就一直抢啊。对，打我啊！你没开 PVP， 你打不了我啊！一个小垃圾，就知道开过。哎，我抢他的好了，好像抢不过。那我就得伤害高一点，才可以抢得过他了。我也不是不知道他的伤害有多高，可是他刚刚莫名其妙就被我简单一招带走，我也就只开了一招，就这招，然后他就被我杀掉了。他的实力我不是不清楚，问题是他就很贱啊，小贱贱人，贱人。对，任务解半天才解完的，莫名其妙。这个好好玩很难吗？那你该练等的地方练得很难吗？然后他这集了一堆是什么样？啊，我懂了，还要我打，然后他再收尾是吧？原来对此，我抢他的。哎，你看。抢啊！完美了，对嘛？这游戏就是要这样玩啊，抢外挂的怪嘛，对嘛？
他要开胃过啊，他抢我怪，我就抢他的。哪个宝剑？然后这边应该会有一个 boss， 不知道为什么没刷出。哎，他被我封了，对，就这个外挂，万赏金。有人在这儿，好像是。还是要去中岛。God has covered. Grief has joined the server. 这谁啊 ？God， 神啊！这谁啊？是谁？有人知道这是谁吗 ？Has joined the server。为什么他竟然说要特别讲价？我看不太懂英文，所以知道了可以帮我聊翻译一下。我来翻译哦。哎，他走了。Oh yeah， 我可以专心点灯了。然后接任务，他会跳。确认啊啊啊啊啊！哎，他已经看一个，他已经升等到已经到下个地方去了。我也不知道，他是不是等级加倍啊？看起来他等级是不低的。哎，有点卡。再打一枪，砍他一刀，砍他一刀，他记得我。呀！完了。这个果实其实不错，一技能就有控制了。啊，这样才正常啊。才是正常的游玩。OK， 等他重生，就他吧，走他喽！我还没练出大招，大招应该蛮强的。几乎所有的大招都还不错。谁？哎呀，你别过来！等下误伤，等下误伤你啊！伤害值才还行，对，应该是这样子才正常。360，来回去想办法弄个拳法来。是影片想办法弄个尽量2分钟，好像有点难，要弄拳法难过了，不然今天就分上下集，被困进去了，等一下。我囚禁了那个过来啊！你以为我怕你吗？不是，
守护神，还守护呢。